因为新冠疫情的关系，真侪宫庙的中原普渡今年拢缩小规模，或者是停办，连带影响到真侪社团的物资募集。台南市议会今年的中原普渡，伫这位议员的建议，议会嘛采买真侪爱心物资，尤其是牛奶粉或者是营养品，将伫个祭拜仪式过后，捐赠予创世基金会，帮助植物人。创世基金会的植物人呢，需要一些的奶粉。那我们今年特别受到呢关怀的之意，我们就用爱心奶粉中原普渡不忘爱心。那希望普渡完后，这些奶粉呢送给创世基金会提供给他们的植物人呢的使用的东西呢，至少发挥一下爱心。那也呼吁所有的市民的话，尽量用一些爱心奶粉。拜拜不忘做爱心，捐给创世基金会，给植物人做他们的食物。伫个议场过新娘的带领，包括这位议员以及议会各组织的主管共同祭拜。虽然有控制人数、缩小规模，但心意也是无变。看到桌顶满满的奖品以及牛奶粉、营养品等，议会希望借此会用的抛砖引玉，互家家户户的普渡奖品会用的发挥实际效益。或者是以工代金，帮助更多弱势的民众。台南新闻引跟采访报道。